朝花夕拾杯中酒，西湖歌舞几时休？山东威海乳山火车站村到火车站几百米，嘎嘎近，赶大街，有水有电有燃气儿。3间房，房后有这样一个三角形的这样一个大菜园，然后临大街，看见了吗？来，往这边走，往前走，看一下。那3间房西侧还有这样一个三角形的这样一个厢房啊，门口临着大街，然后门口这块呢，整个都已经围起来了啊，都已经围好了。然后呢，跟我一起往家里走，看一下这个房子到市区只有3公里左右啊。然后呢，看到门口都围好了，看了吗？3间正房，西边一个厢房，这儿还有个厢房，东边还有厢房，性价比很高啊。门当户对齐全，包括门口呢，都老辈地主留下大木头做的呢。一进门这块还有个厢房，看了吗？然后东边还有厢房，看了吗？来，这边就是正房，往后点，一间啊，一间，2间，来，斜着看一下，这是第3间。然后呢，主体都是大石头块的，窗户都是大灰砖做的，上面都地主木头窗户呢，房檐房瓦都好好的啊。来，再给大家看看这里面这个厢房，对，来，再来屋子里面看一下，有水有电啊，有水有电啊，水在这儿，电的话，这都有电啊，燃气也都村里也都有哈。那这房能住呢，能直接住呢，看到吗？挺寡净的啊，没啥花钱的地方这房子。那包括这家呢，看到吗？好好的啊。来，家人们，如果喜欢火车站到市区近而且大水库的，喜欢的联系主播。